纳美克星篇的最高潮无疑是孙悟空变身超级赛亚人的时刻。然而，作为本漫画绝对的男一号，悟空在纳美克星战士的中前期存在感却并不强。惊心动魄的游击战打响时，他还在前往纳美克星的飞船上。弗利萨连续展示令人震惊的变身时，他却泡在治疗室的液体中。登陆纳美克星后，还没神气几化，就被基纽特种部队队长的交换身体秘技摆了一道，导致自己身负重伤。为什么要让故事最大的主角如此憋屈？如果我们从结果倒推，也许就能得到答案。既然打败最终 BOSS 弗利萨的任务要放在孙悟空手中，那么当他登陆纳美克星那一刻，其战斗力必须设定在仅次于弗利萨的水平。试想，如果悟空的初始实力连基纽特种部队都打不过，那么想让他在短时间内实现超越弗利萨如此巨大的战斗力飞升，是很难在逻辑上讲通的。既然是仅次于弗利萨的存在，如果让悟空在纳美克星篇初期就闪亮登场，大杀四方，我们必然就看不到三方斗智斗勇的精彩局面了。而弗利萨集团在初期展现的巨大压迫感也将损失一半以上。于是，利用悟空必须缺席的空档期，鸟山明塑造了日漫最经典的男二形象。